不孝不敬，在古时候这是重罪，这不是轻罪，这是重罪啊！为什么？把做人的基础毁掉了啊！做人的基础，社会安定的基础啊，家庭幸福的基础，你把基础破坏了，还会有好日子过吗？啊，这不能不知道啊！啊，所以今天宗亲自语，任意作物啊，尽造我也，大家比赛竞争呢？竞争干什么？竞争造物，不顾当来之雄厚啊！当来是什么？来生呢？啊，来生的果报是在三恶道。一转眼就是啊，你不相信因果，不是没有因果啊，因果绝对不是说信就有不信就没有，不是，它决定是有啊。古人吉凶祸福尽过作之，这是现在全世界的社会，那我们所看到的，又嘉祥大师的书里面说，世人以食指慈济杀生为凶，嫁娶等为吉，世人于此二事尽故为之啊！盖吉凶是因，祸福是果。那么杀生祭祀是凶，杀业所感呢？三途之报为祸啊！啊，祭祀祖宗是好事，是尽孝道。为什么是凶呢？你杀生祭祀啊，所以祭祀本身是好，杀生祭祀就变成凶啊。中国古礼规模最大的祭祀是三牲，牛羊猪啊，祭祖先的，这是人不知道啊。这个杀生是为祖先而杀的，罪呢，杀的人当然有罪啊，祖先也要增长一份罪业，这是不孝啊！啊，可是这个习俗几千年传下来，大家不知道啊。佛法知道，只有真正学佛的佛弟子，他改用素材来祭祀。啊，不用荤腥，这是对的。啊，印光大师文钞里头说的很多。被杀的生物，这些众生，他决定不甘心情愿被你杀被你吃，这是属于弱肉强食。
因果报应，到收报的时候后悔莫及了。啊，最严重的是战争，战争伤亡，啊，双方伤亡多少人？还有多少人无故受战争的祸害？啊，生命财产都化为乌有了，谁负这责任？一言一住都有因果，有牵引。啊，今天的战争是所谓大杀伤力的武器。啊，一颗核武弹能够消灭居民几百万的城市，一颗原子弹就没有了，要杀这么多人。啊，这个都在地狱，堕什么地狱？当然是无间地狱。